这个已经2个多星期了，还是不是很适应，每天都有太多事情要做，今天跟父母通话，有点想家。只才2个多星期，怎么可能这么快适应？其实别的也都还好吧，就是有点想家。你不想我？在国内的时候，我在家也是一个人，父母工作都特别忙，所以说我也没有说特别想家的。 我适应特别想来，然后他又把我拽过来了。其实我平时很宅。他其实还想玩一会儿，然后但我特别累，我就先出来了。其实我也不是很适应这里的太多文化，但是大一新生嘛，总归是要适应一下。而且我遇到人都挺好的。嗯，是不是有一点抗拒社交啊？我没有别的意思，我……其实我本来就不是特别喜欢交朋友，在国内是这样，到了这边肯定只会变得更不像。其实我挺羡慕你。只是羡慕不一样而已，没有什么羡慕不羡慕。
People came. It was good. I mean, people learned and找我，下午没有课吗？我是下午没课啊，就是觉得这儿还挺好看的，想来看看。今天在西西的那个女孩，我怎么没见过呀？哦，她在美国读的高中，跟我一个数学课的。怎么了吗？没什么，我就是随便问。有段时间没见到你了，你最近忙吗？我最近还好吧。我可能还要去图书馆打印一个东西，我就先走了。要我陪你去吗？
快乐想你。新写的一首歌，我弹给你听吧。Thank you.
Just give it time. Maybe you can figure out the reasons why. Just give it time. Maybe life is not bad. Look outside. There are flowers in the air. Just give it a try. We are always on your side.